这是什么菜？这家咋这样式的呢？来个这个菜回家尝尝。来块大豆腐，做个三鲜汤。不来块大豆腐。大马哈。给我来十块钱瓜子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军，今天全素菜啊。中午跟大哥吃饭，打包回来点饺子。到家一个点，姑娘终于醒了。闺女，姑娘，姑娘。哎呀妈呀，这大胖姑娘，太胖了。看看这玩意儿啊，哎，长得像塔尖似的这玩意儿。煎制两片金黄，你再盛出来。两片煎透，咱添水。姜丝，煎好的豆腐下里，加入盐。正常放大虾啊，咱搞虾滑，今天放点去了皮的大虾也好吃。葱花、味素，好了。媳妇吃完了，我姑娘又闹上了，我该吃了，闹吧闹吧闹吧。咋的？四个月的还不会翻？不会翻是你上火了啊？啊。葡萄吃完了，吃完了，整几个虾滑，还吃几个虾滑。哎哎，等我，那玩意儿掉了。啥又掉了？完了，别喊了。哎呀妈呀，又抖了一下子。我被琴声装了一下腰。我这手抖了一下子就多闹呗。中午跟那个上磕头老大吃的饺子。剩的那个煎饺是韭菜鸡蛋的，不是韭菜鸡蛋，韭菜肉的，这是白菜肉的。哎呀，听我姑娘在那动。你别喊了。这个汤子绝对嘎嘎的啊！我那有松花蛋，煮俩。你咽不下去了。那我煮俩。我让你煮了吗？往日情景再浮现。碎断了四海连，轻叹世间事多变迁。爱江山，更爱美人。那个英雄好汉，宁愿孤单。这叫汤老鲜亮了。这玩意儿呢，我瞅着就跟菜花是一个味儿炒的，就是瞅着有点像塔尖似的那种感觉，味道一样，但是这个是贵多了。我把蛋不走，煎鸡蛋。
好哥们儿，举举杯。红花当然配绿叶，这一辈子谁来陪？渺渺茫茫来又回。我之前那稍微有点呛，再补点好。现在买的豆腐一般有点硬，热很，还贵呢，3.5块。爱江山，他家豆腐真好吃。我们还淘了一个菱角，我看这到底啥味儿？就是那个两个带尖那玩意儿。我媳妇儿煮熟了。哇，你说那种熟啊？玲玲，你告诉我老面了，卖的这脆的，它没啥味儿。现在没睡够，咱歇单不？我感觉三九九来喝酒，行，今晚上就这样，到这儿了，就听歌，爱点哪点啥吧，点点就行。拜拜。